贝采访报道。不过昨天晚上呢，林非凡上台的时候呢，一连改了三次时间哦，也让很多人呢拿林非凡来跟马总统比较一下。因为呢，在学院的第二周，马总统的第三场记者会上面的时间一样是改了三次。不过呢，学生们开记者会的内容呢，是马上回应了马总统的说话方式。那有的时候呢，马总统开记者会啊，可能学生立刻回应了，但学生开记者会呢，马总统却是要到隔天才会做回应的。所以现在反倒让很多的民众都说，林非凡看起来相当具有领袖特质，尤其甚至还有学者开始分析了马总统跟林非凡两个人的演说方式。那么大家呢都投林非凡一票，我说呢虽然是新人哦，不过呢眼神很坚定，也让大家超乎期待。不同看法的民众，我想很多民众都跟我一样，觉得又难过又痛心。一改再改，连改三次的记者会，一开头马英九第一句话是招牌的痛定思痛，全程紧盯记者会的林非凡，两个小时后就立刻回应。我们却没有在这些话语中得到具有实质意义的承诺。比较两场记者会，马英九开了一个小时，意料之中没有实质内容，倒是脸上挂的笑容让学生印象深刻。而林非凡更是因此胸有成竹，完全不看稿，用最擅长的坚定眼神搭配手势，再来这一句关键句，号召黑潮学运人数破表。3月30日，凯达格兰大道，我们不见不散。他的一些相关表现哈，就会形成一种，哎呦，这个年轻人其实run得非常非常的棒，很多的资深的政治人物可能都不及他。而对一般民众来说，相对陌生林非凡展现新的领导魅力，每一次回应马总统都有新意。他其实有抛出新梗，这个新梗就是330上凯道这样的一个新梗。而马总统的记者会开在总统府内，还拉高到国际层级，外界理应赋予高度期待，最后是指纹牛肉香不见端上来，产生失望。林非凡则是顺着马英九了无新意，只要打马先赢一半，更别说还给民众宣泄的管道。同样的一场记者会，高下立判。